大家好，这里是121中医学堂，我姓李，叫李梦华。今天要跟大家共同分享的是如何解决咳的问题。咳，中医有一句话叫什么？五脏六腑皆能引起咳，所以有的人感冒也好，吸的肺炎也好，不论怎么他咳嗽引起咳嗽，可是感冒好了，啥症状都没有了，唯独他还咳。你肺炎也好，肺炎治好了，也不喘了，症状都无了，身上也有劲了，应当好了吧？可是这咳嗽就不好，而且拉登很长时间，他不是说3天2天10天8天，有的就拉登到几个月，他也不好。我治一个最长时间的是2年半，咳嗽2年半还不好，结果到高碑店找我去。其实很简单，怎么治的？中西医结合治。传心莲3片，维 C 2片。传心莲是中成药，维 C 呢是西药，维生素 C 2片，一天3顿，吃3天药，就开3天的，保证好。几毛钱那阵就治好了，这是2年半的咳嗽。因为啥？你甭看这药简单，药简单，可是这种咳，因为中医说的五脏六腑皆能产生咳，它什么原因产生的？你感冒也好，肺炎也好，肺上的毛病根本就没有毛病了。传心莲，我们知道这味中药是干啥的？传心莲，大伙儿可能都不了解。传心莲干啥的？说传心莲那不是吃的吗？那是吃的。在夏天，我们传心莲是不是都拌菜吃啊？在这个饭店里都有传心莲，搁点盐，搁点酱油，搁点醋，搁点香油，挺好吃的，都当菜吃。可是它这干的粉碎了，做成药片，它又干啥的？记住了点，它属于肝阴不足，用它来补肝。中药里头，中药里头，传心莲是补肝阴不足的，所以你的毛病在哪儿？在肝上。而且你肝有了肝阴不足的时候，形成乙肝犯胃，你的胃一不舒，影响到肺经，所以他就咳嗽。肝一不舒，乙肝犯胃了，胃这儿一不舒服，上一反就到你的嗓子眼就要痒，你嗓子一痒，你不咳嗽是谁咳嗽？只要嗓子这儿不痒，你不会咳嗽。咳怎么来的？嗓子痒还咳嗽呀，是不是？你嗓子不痒，你嗓子那样舒服，你不会咳。所以他把这个肝阴一补上来，他不犯胃了，胃一舒，心就宁，嗓子不痒了，他还咳吗？就这么简单。小方法解决大问题。